为了能够让巴基斯坦人用到耐用的挖掘机铲斗，于是他们这边的小作坊就要自主生产。眼前师傅正在通过乙炔裁切的钢板，就是他们用于制作铲斗的材料。像他们制作的铲斗一般都是采用照猫画虎的手法进行，所以尺寸都已经提前标记好。此时师傅只需要按照标记进行分割，这个过程还是相对比较容易的。在通过一番急头白脸的操作下，现在所需要的钢板已经裁切完毕了。而由于铲斗的整体形状是带有弧度的，这时候师傅们就需要利用液压机进行折弯。在这个过程中，师傅们为了防止弧度出现问题，他们都会利用弧度标准的钢筋进行对比。底部的这块钢板经过他们熟练的操作下，很快的就已经塑形完毕了。随后为了确保底板的整体尺寸没有问题，师傅会利用乙炔对多余的边边角角进行裁切。在处理完毕后，接下来就可以进行拼接了。为了防止尺座钢板与底板的平面出现问题，他们会焊接上限位钢板，这样在拼接的过程中就是非常迅速。像铲斗两边的边板师傅在裁切出标准的弧度后，紧接着他只需要再利用电焊将其快速的焊接到位。之所以边板只有在头部采用加厚的钢板，就是因为这样不仅可以减轻铲斗的磨损，还可以有限的降低整体的重量。在把两边的边板焊接完毕后，师傅也已经开始将提前裁切好的墙板安装上去。对于这个组装拼接的过程还是比较容易的，而对拼接处进行焊接就是非常考验师傅的技术的。因为铲斗在日常工作时需要承受非常大的力，所以师傅在焊接过程中进展的那也是非常的谨慎。整个焊接过程中消耗的焊条就多达半包。由于整个铲斗都需要他们手搓，这边的师傅也开始制作用于连接挖掘机小臂的斗耳板。像这个制作过程就是非常简单，师傅只要再利用电焊将斗耳套焊接牢固。为了缩短铲斗的制作周期，此时虽然已经到了下班时间，但是他们依然还在坚持着工作。这安装的背板他们只要利用电焊焊接牢固。在焊接头部的斗齿时，这也是有技巧的。师傅们会先进行简易的焊接固定，然后再利用卷尺对比好间距，在确保没有问题后，这时候就可以进行满焊固定。在经过一晚上的加班把操作下，此时铲斗的主体就已经制作好。接下来师傅们只要再利用乙炔把多余的钢板给裁切下来。而为了提高铲斗底部的耐磨性，他们会再加装上钢板进行防护。对于这种小号的铲斗，他们采用的钢板并不是特别厚，毕竟要是自重太高了，就会影响后续的使用。正常情况下，要是采用履带钢板，那么耐磨性肯定到位。在将铲斗的主体处理完毕后，随后他们就可以把用于连接小臂的斗耳板安装好。在选择安装位置的过程中，他们通过卷尺还有钢尺的多重测量，很快的已经确保好了位置。在安装铲斗两边的侧刃时，他们先使用电焊进行简易的焊接，然后再利用乙炔裁切出螺栓固定孔位。整个铲斗在经过他们急头白脸的操作下，只消耗了1天多的时间就制作完毕了。此时大家感觉他们的制作工艺如何呢？如果有10分，大家愿意给多少分呢？